同志们，我喝到葡萄冰萃啦！早上买的这个冰淇淋橘子，还有一个什么千脆蜜梨，反正现在这个水果品种真的很多，名字都很嘎咕。到时候和鸡汤一起给我妈送过去。炖鸡汤前，我先炖一点银耳，这个是小梁给我的那包银耳，我自己切了点梨放进去。先炖1个半小时吧。这个鸡我提前用料酒的水泡了一下，里面放的葱段和姜片。市场面前有卖康乐果的，你们家乡都管康乐果叫什么呀？水开撇完血沫之后，现在调到最小火，先炖它1个半小时。哎呀，烦死了，都怪老姜，他让我上瘾了。就是我家确实乱七八糟东西很多，但是我确实也不想就是入那个盲盒呀，还有积木这种坑。我觉得就是放家没地方还招灰。但是我莫名就是很喜欢这一套，我对其他的那些积木我上网搜了一下也就还好，然后拼完那个之后就有点上瘾，我自己又买了寿司和茶屋这2款。这个温泉我没买的原因是因为上面这块这个樱花还是啥玩意儿，我觉得有点囤馊的，我就没买。突然想起来周5了，月下更新了呀，我准备一边看一边拼。今天炖汤就先用我之前买的这个冻干的菌汤包吧，再放3粒红枣。这个鸡骨头我感觉都已经炖软了，我已经炖了2个小时了。它这里面还有一个冻干菌粉，不知道是什么，反正一起下进去，再炖个20分钟。这期大玉米是辛爽吗？哇！后来有一次就是在 school， 然后别人给我买了份炸鸡，就是那这人好像漫画人物。然后我说为什么呀？他说我也不知道。他说妈呀，好香啊！我才想来，我视频没剪完呢，我在这拼上了。这个我最后炖了差不多2个多小时，胶质都出来了。泡了一点黑豆，明天早上做豆浆。煮一个汤，我在网上搜到的，说是开胃的，这里面有苹果、大枣，还有山楂干。山楂干我泡了一下水，因为我妈跟我说她没什么胃口。她吧是一个特别能炫饭的人，她要是说她没胃口，我还挺担心的，所以就煮点开胃的给她喝。准备做那个黑芝麻的那个黑豆豆浆，昨天晚上泡的黑豆、大枣和枸杞，又加了一些黑芝麻。我在烧水，准备煮一个燕麦粥，然后燕麦用的还是之前那个中科院的那个燕麦，还要准备放点虾仁儿、玉米粒儿，这个是香菇泡水的，再放点菜叶啊，对，还有皮蛋，这个皮蛋是小梁给我的那个，小梁给他的网络姥姥赞助了很多食材。调味我放了一点盐、牛肉粉还有胡椒粉，然后现在煮开煮没关火，最后再撒一把小青菜就 OK 了。这个苹果山楂的水也炖好了，给它装盒里头。厨房现在一片狼藉，不管了，我先出发吧，回来再收拾。这是我之前订蛋糕的保温袋，嘿嘿，够大吧？能装老多东西了。我车安全带的那个一直在响。我还在想是不是车坏了，我系着安全带呢。后来发现是因为副驾我放的东西太沉了，我这都是玻璃的收纳盒，汤汤水水什么的，所以副驾也得系安全带。哎呀妈呀，周末真的太堵车了。买了上次小梁给我叫跑腿送的鸭货，真的很好吃，但是就是很远，我正好路过。但是好可惜，它只剩1个鸭腿了，说下一锅要40-50分钟才出。然后他就把1个鸭腿给我俩劈2半了。我现在回家，然后给小梁叫跑腿。早上给我妈做粥，把我剩的那袋虾仁都化了，
然后还剩这些，我准备做个滑蛋虾仁儿。这个里面放了料酒、盐，还有黑胡椒腌了一下。吃饭，饿死爹了！我的这个鸡汤刀削面，还有鸭货，还有滑蛋虾仁儿。这个蛋还是有点炒大劲儿了，关火的时间晚了。这上面的干欧芹碎是我这顿饭唯一的绿叶菜，我本来要放小青菜的，都忘了，吃上了才想起来。尽管我们家现在一片狼藉，厨房的锅碗瓢盆全都没刷，但我准备先把我的寿司屋给它拼完。我是一个伟大的人，请你手下。我可不是想跟你PK。我好喜欢刘敖啊，我们东北人真的很逗。搞定啦，刷碗去。刷完碗了，我本来想拆快递的。但是我现在想拼第3个。唉，人真的很贱。我买了那么多半成品，可是我就想订外卖，我想吃外卖做的半成品。起床啦！嘿嘿嘿，我准备热点小烧麦当早餐。吃饭！我的烧麦，C 梅，鸡爪子拌黄瓜。吃完饭好拆快递，我又买了一些小破烂。今天鸡爪子的红油我放多了，春之源的红油我每次只放一点点，因为我真的觉得好辣。果然还是吃碳水让人快乐呀！啊，真的好辣，好辣！我吃的时候不能细看，我一细看的时候我也挺害怕乌鸡的鸡脚的。那天去买鸡的时候想炖汤，那个乌鸡又大又黑，好吓人。馅儿挺好吃的，但是这个辛芝卡比的脸皮有点厚，今年不喜欢这个皮。你们看我买了什么？盲袋儿。尽管我说我不想入盲盒的坑，也不想入积木的坑，但是我这2天拼了积木，然后还买了盲袋儿。但是他们2个我都并不是冲着就是说积木还有盲盒这件事去的，我是冲他们样子去的。就是这一套的设计样子我真的挺喜欢的。然后这个盲袋是我在小地瓜上刷到的，它是毛茸茸的冰箱贴，毛茸茸的海底生物冰箱贴，我觉得很可爱，所以我就买了5个，拆开看看。我抽到了我最喜欢的，就是这个海报。我最开始就是看中这个海报，觉得好可爱，然后才萌生了想要买这个盲袋的念头。而且我开始想着，我就喜欢这个的话，我干脆单独买一个这个算了。后来看就是它是成套是30款，然后5个的话也卖，然后10个也卖。我觉得5个价钱不怎么贵，我就随便就是拍了一个。没想到得到了我最喜欢的。最可爱的还是我的海报，太可爱了，是不是很可爱？它像一只小狗。我这个螃蟹边上有螃蟹，还有做熟的螃蟹，各种螃蟹。但我还是最喜欢这个小狗啊，不，海报。你的感情都写成了一首歌曲，名字叫《爱海》，我唱给你听。这个是吉林尖粉，我们叫炒粉，大连叫焖子。那个是大拌菜、凉菜，这个是串心，这是什么？蛋黄焗酥肉啊。巴巴拉巴巴拆水果。今天老东我俩唠嗑，他还说我每个月水果的恩格尔系数是不是很高？我说差不多吧，反正不低。这个是我昨天晚上在国小满的直播间拍的那个阳光玫瑰，
然后这个榴莲是我今天早晨新刷到的一个长春本地的直播间，然后我拍的榴莲。这几天我都没有在我总买水果这家店刷到榴莲，这家是新看见的。然后当时就是直播间的人数也不是很多，就是服务还挺热情的，主打一个热情。然后这么看果形是有一点细长的，但是我当时这么看，我觉得它起码应该是5房吧，就看着还可以。开出了5房，真的好难开呀。然后我刚才问客服，我说是我需要再放一放吗？然后他说不需要，让我直接开就行了，就给它撬开。这个是什么干窑的？总体来说大小我是满意的，但味道真的有点一般，而且感觉壶还挺大的。刚才挑了一个中间位置吃，比我之前吃那口甜了很多。但是它这个壶让我说对了，嘎嘎大，真的好大这个壶。我觉得我买了这个烤椰子片颜色有点浅，所以我准备再给它烘烤一下。无语，我买的清香木运过来基本都掉叶了，都没有啥能用的了。给它们浅浅的装饰了一下。然后我刚才尝了一碗没装饰的那个，我觉得这款椰子冻的椰子味没有之前张安福那款椰子味浓。OK， 搞定了，出发。还叼着个松果呢，他好像在埋。他把那个果子埋起来了，喝水去了。他在干嘛？哎呀！他们家的花养的好好啊！我刚才看见那个大爷在给他们浇水。怎么能这么可爱？买了2个校色的口红，是刷博主，然后我看它是不沾杯的，我就有点心动，我想要不沾杯不掉色的。然后具体怎么样，等会儿再拆吧。我要先吃榴莲。妈耶呀！我头一次吃核这么大的榴莲，我感觉我刚放到嘴里就咬到核了。你看，这都看见它的核了。老登昨天美团叫的山楂丸，我们几个一起吃饭，最后总要以吃健胃消食片和山楂丸结尾。我刚才去问店家了，然后他们跟我说干瑶这个品种就是核大，我也不知道真的假的，我好像嗦楞了一圈，这一整个榴莲我都吃了，因为就是没吃到几口肉啊。这2个是镜面的，然后一个是脏脏奶咖，还有一个是鸳鸯奶茶，就一起买了2个。我没有脱毛，你们凑合看，我涂在胳膊上了。右面的是鸳鸯奶茶，左面这个是脏脏奶咖。我本来是想买脏脏奶咖的，然后顺带买了这个鸳鸯奶茶，但我觉得右面这个颜色更好看呢。你说说，这又收到了我大闺女的投喂，这一天天的，我马上就要出栏了，我都被她喂圆了。小梁的妈妈腌了糖蒜，她说她成天催她妈赶紧腌，然后这回腌好了，她分了我一些。这还啥呀？黄芪党参补气血液，你俩这么养生呢？还有小咸菜，还有上次他给我拿的银耳，还有火鸡面的这个辣酱，塔西提的柠檬，以及玉米笋。话说我到现在没吃过火鸡面，刚吃了一口糖蒜，真好吃！我想用它炒肥肠、炒肚条，我感觉能老好吃了。买了一本书，黛可的牡蛎是大人的心脏，就是无意间刷到的。然后我觉得这个书名还有这个封皮儿，就是画风就特别的治愈，很可爱，所以我就买了。书里面还送了贴纸和小卡片，这个菊好可爱呀，嘿嘿嘿。好困好累呀。我今天出来晚了，我肯定抢不着楼下的车位了。昨晚9点睡的，我这些天从周六做饭天开始吧，都是5、6点起床，有点精力不足了。我就是一个随时会放空气瘪了的塑料袋儿。
我今天早上烤箱里面垫了一张烤纸，然后热了一片吐司，但我也不想拿袋拿盒装了，我就把这张烤纸卷吧贴了张贴纸，就这么把吐司带出门了。今天早上喝的这个可杂了，这里面有小梁给我那个海河那个咖啡牛奶，我自己又加了牛奶，我又加了椰豆的咖啡，主打一个乱套，像和人生一样。对。妈耶呀！现在小孩吃这么好吗？我刚才到那个人行横道，然后有一堆穿校服的小孩，我就让他们先过，好像高中生吧。然后前面那两个男生就跟我就是招手示意了一下啊，他们两个又高又帅，真的很帅。我买了一个防晒的粉饼，你们有人用过吗？因为我感觉防晒霜就是上午就没什么功效了，然后你补妆的时候你也不可能重新再涂一遍防晒霜啊，都已经拍完粉了。然后我看好多人推这个，我就想试一试。敷个面膜，泡个酒，嘿嘿嘿，收到了一个吧，圣诞款应该是小梁给我买的，因为前两天他给我看过这个图，这一下子年底冬天圣诞的氛围就来了。我还想用这个碗吃意面呢，千层意面。你们今天刷到那个地铁判官了吗？笑死我了，给那个大爷一个大批斗，哈哈。米饭是谁的？啊，对，真好吃。假的，别说像腌的了，皮。我这一天呢，跟那出去社交的狗似的，到处找厕所。我们楼的上下水坏了，然后我们还是一个没有电梯的破旧的5楼。我出去办个事儿，我都顺便上个厕所，要不觉得自己亏了。终于在我下班前修好了。我到家了，我下班着急忙慌往家赶，为了取我的榴莲，我又买了一个，这回买的是金针。我觉得它这个形长得不是特别圆润的规则，我当时是被这个角度迷惑了，这么看真的还挺圆润的。啊，这房好小啊，它这个瘪瘪的这块丧气。拆出来了5房，但是其实如果按比例来说，那天那个干瑶没有它大，没有它沉，但是出肉量我觉得是比它看着多的，比它饱满。不过那个葫芦它也是真的大，又大又多。我真的很无语，为什么我这么能掉头发呀？我每天都拿吸尘器吸地，还是满地的头发。你们听见外面的声音了吗？今天不是财神爷生日吗？好多人在放花放炮，噼里啪啦。我今天带了小零食给同事，还有食堂姐姐，是我爱吃的这个杏仁蒜香面包味的，然后这个没吃过，尝尝。这袋是给食堂姐姐的。哎呀，那天气死我了！我吃饭时候划卡，那老太太就说我没划，我说我划了，她非说没划，我就再划一遍，结果我们2次划卡是第1次的5倍，就是我看着扣了10块钱，这个钱不多，可是呢证明我划了呀，我就跟她说，我说我那不划了吗？你看我2次扣10块，然后那俩老太太说他们没看着，气死我了！我这个人最讨厌别人冤枉我，当然谁都讨厌别人冤枉他。我们仨在那掰扯半天，然后他俩后来又说什么啊，那个现在改了，就算你2次划卡也只扣2块，不是10块了，扣几块？你是不是让我2次划了吧？结果因为当时刷卡的人太多了，就贼尴尬，我就走了。但是我打饭的时候也生气，我吃饭的时候也生气，我就是气不过这件事儿。然后我就去问食堂姐姐能不能查那个刷卡记录，她说能查。她查完之后发现我确实2次划了，她就把我多刷的那个钱返给我了。哼。对，来这个大，刚才那个大姐的推荐，来，嘣嘣嘣嘣嘣嘣嘣！哎，堕落呀！尽管我很不喜欢温泉的这个房顶，我觉得这是樱花吧，真的好囤好丑，但是没忍住，最后还是买了。我要把它拼出来。我这2天到了几个小快递，但是我懒，我不想拆，等我下周回来之后再给你们拆。
我分装了一袋鲁能的这个速冻调制葡萄，嘿，我没有那种袋儿的，然后我就用之前我买的这个小盒分装了。这个小盒之前是用来装百香果的，它这一袋是500克，然后我看那个买家秀说做一份葡萄冰萃就是用100克的这个就是葡萄浓缩液，然后再加上200毫升的这个气泡水，这个是纯水乐，是百事旗下的。然后我看他们说瑞幸的就是这款，我也买了。反正就是这个配比，再加上咖啡浓缩液就 OK 了。我准备明天试一试。撒了一盒，气死我了！哼，困了，我要洗澡睡觉，明天再拼吧。好好的一个星期五，现在搞得我非常的暴躁。我本来就没睡好，昨天半夜突然醒了，发弄了2个小时。就是每天我真的服有些家长，我就想说你孩子坐班车能咋的？我说的是有些家长，就是他能吃不好睡不好还是学不好啊？你非开那老破车送他，然后车还开成那个狗德行，每天早上都能碰见送孩子上学逆行的，还有就是开突然停下让孩子下车的。前天我在单位楼下2排车道，我们是右边的车道，左边那个女的送孩子，她突然看见我们右边那个豁口里有停车的位置，她突然把车横过来了，就是都没打转向，我前面的车差点把她撞上，我差点给前面的追尾。就是你们要真觉得孩子那么金贵，你就让他坐班车，就是真的比坐你的车安全。好了，不说那些大山炮，我们来说点开心的。嘣嘣嘣嘣嘣嘣嘣！同志们，我喝到葡萄冰萃啦！哈哈哈哈哈！我跟你们说，就是卢海，就是卢海，什么那个什么 NFC 呀，什么味全都不是，就是卢海这个，超级感谢告诉我卢海的小伙伴们。而且我要把它传递给更多爱喝葡萄冰萃的小伙伴们，就买卢海哦，买卢海。对了，给你们看一下我新买的包包，一个双肩包，在小地瓜上面买的。这个包也不贵，100多块钱，它肯定不是皮的，但我是冲样子买的。它就是这种皱皱巴巴的、破破糟糟的，好像一个黑塑料袋的那种感觉。反正样子很喜欢。行了，我要上班了，走了，拜拜。行了，莎莎这10比5在了啊！啥玩意儿？他还有点第一，你第二。中午啦，宝子们！我刚才跟我妈去染头了，我没开车，她开的车，然后她刚送我回单位取的车，我俩现在各回各家。哎呀妈，我都要晕车了！我在路上一直看手机，我妈让我给她看乒乓球比赛，现在孙颖莎是她心中第一，我排第2。行了，这周视频也够长的了，我们就到这吧，下周见，拜拜。